就是首先呢，我们邀请呢，也曾经呢，跟特侦署交过手的那个我们蔡明宪蔡部长哈，针对这个问题呢，来发表你的高见一下。谢谢主持人哈还有在场的2位谈人。因为我自己嘛学法律的也在美国当过职业律师也研究英美法的这些法律的这样的一个最高法院很多判例是关于这个独立司法独立的案件。那我也很钦佩于检提出那么这个学理上的或实务上的这些经验给大家做参考。我相信权力要分立，三权分立，如果在美国的话，那也相信权力呢应该要受到节制，跟受到监督。刚刚主持人还有于检都谈过，我蛮肯定。但是呢，在这个权力分立跟彼此制衡的这些过程，法律的宪法或是法律的体系中间呢，还是有一些关键的点，我们去思考。好，我要举个例子我们常常谈1972年的水门案件，尼克森因为水门案件下台。因为尼克森呢，总统他在任内呢，他在白宫的电话的进出都有录音，所以那个时候，美国的联邦的这个利西的地方法院要求尼克森总统把他在白宫的这些电话的录音带交出来。那白宫的尼克森的辩护律师呢，认为说，依照宪法，美国宪法规定有所谓的总统的特权 （presidential privilege）， 他为了行政上他要一些保持机密或是国家的安全、公共利益，他有这样的一个总统的特权。好，过去很多惯例都是这么样。法院不能要求行政首长、总统交出这些，因为这是总统的特权。但是最后，美国的最高法院，因为这个上诉到美国最高，总统有没有这个特权？总统是要把这个电话的录音交出来。最后呢，美国最高法院，如果我没有记错是8-0，他的首席大法官 Rehnquist， 他是总统的尼克森总统的提名当首席，他没有投票，他弃权。那8-0认为总统的特权呢，宪法规定的总统特权呢，要受到节制。如果总统犯法或违法，那总统的这个特权呢，宪法所给予的总统特权就不适用，他要交出来。所以换句话说，宪法的规定并不是无限上纲。总统的特权不是上面的违法录音的、违法这样的事情，他都可以用宪法规定的这个权利规定，他是不适用的。所以，结果是那个总统白宫的那个电话的录音都交出来，交出来以后，这是而下一样的。刚刚吕作呢谈到了我们的行政院长，但他依照宪法规定，他是对立法院来负责，是要做报告，是不错，宪法规定。但是他的这个规定，不管是责任或义务或是特权，他到立法院来报告，是他的权利不错。
也是他的特权。但是如果行政院院长就跟美国总统一样，他如果是违法干涉、违法监听、违法滥权的话，老实讲，他要不要受到监督？我是认为他还是监督。你不能说依照宪法规定，我要上台我就上台。我想立法委员要求他道歉，再上台，不是反对他上台，他要先道歉，把这个事最少立案公告清册啊。事实上，美国的总统也每一年要到美国国会要做一个所谓的每年度的施政报告，但是美国国会有的时候，我就不让你上台，或是延期，或是杯葛，会要做什么条件，我们才让。所以这是两码事。所以我对听了吕作我也蛮肯定，但是我做这个补充一下，他的宪法赋予的权利不是无限上纲的，他还是要受到监督。所以我刚刚讲三权分立就是这么样。换句话说，美国最高法院就这个水门案件的所谓的总统的特权呢，是没有豁免，不是无限上纲，还是要接受到这样的一个司法的。所以最高法院判决出来，一读乖乖高出来了，就是这么样。那我现在谈今天谈的主题啦，因为我过去也在民进党执政也当过政务官所以卸任了以后，2008年5月20号卸任了以后，我跟这个30几位的民进党执政时代的政务官呢，都受到特侦署的约谈，从吕副座包括张俊雄，包括这些蔡英文，我们都接受了特侦组约谈，有的被起诉，至少到目前我被约谈了大概4、5次，但是还没有被起诉过，还没有被起诉，但是好像还没有结案所以我认为说，今天特侦组的问题在什么地方？事实上，特侦组的成立呢，法制化是民进党时代，那个时候我也赞成，那个时候有时代的背景，赢了很多大官。民进党认为很多大官，很多有一些立委黑道的立委，在基层的这个地检署呢，可能一些政治的理由，或者是什么理由，他们办不下去，或是有受到阻碍，所以我们那个时候认为说，可能要成立一个独立的特侦组，就像美国的独立检察官一样。那个时候我当立委，我嘛记起但是回想起来，我们那个时候做错了一件事情，我们给特侦组一个很大的权利，但是没有要求特侦组一定要独立办案，没有一个配套给特侦组一个制衡或监督的这样的一个机制，也没有说总长跟检察不能既然监督他又只会办案，这个配套的机制呢，我们没有建立起来，也没有想那么多。那这个是一个疏忽，也是我认为说是一个错误。我们给的一个特侦那么大的权利，你就把立法委员被叫来，他就不会来啊。这个在上个礼拜的事情，他说我就不来啊。我们那个时候没有一个配套要求或曾经一个细则规范特侦组的权限应该受到节制跟监督，这个是一个错误不过今天呢我们在谈陈慧的问题，我觉得今天的特侦组有很多问题，我很简单的几个，第一个已经这个好几位都说过，我就不啰嗦了。特侦组真的违反侦查不公开的原则。
违反侦查不公开的原则，像我的 case， 那个时候不是那个国防部这个买官卖官的问题嘛，沸沸扬扬，侦查了2年，把所有扁政府时代的906位升官的这个将官，每一个人都查，每个人都查，有没有违反比例原则？当然是违反。你如果说哪一个将官，或是哪一个政务有拿钱，有这个买官卖官，我也支持说一定要办，结果不是，他全部每个人都侦查，可以这样做。特侦组可以这么做吗？法务部可以这么做吗？那一样，媒体那个时候媒体几乎他们报的消息比我知道的更多。所谓的事情，就是为了这个事违反侦查不公开，连我自己特侦组约谈我的内容几乎完全一样，在媒体曝光。所以我为了这个事情，我很生气，写了一个公文信给王千峰部长。那他也请求这个陈立南，那个时候陈立南当主检，特侦组主检，要求他办案。我说奇怪啊，球员间才办，他们是泄密的，部长就请陈立南去办，陈立南也要我去，跟我道歉了，我道歉好，连你检察那个时候几乎每天都要接受记者的访问。我说美国的检察官没有像你这样每天都要接受媒体的时候，我们办案办到什么程度啊？有什么问题啊？违反侦查不公开的原则。第二个，这是滥权侦办，滥权侦办，干涉了行政权。那这一次那个黄世敏他也说，这个是行政的违法，行政的侦办。其实特侦组没有行政侦办权，将官买官卖官的问题，特侦组问我，将官什么人做决定？要从少将要升中将，什么人决定？还是按他决定？他可以了解，但是他就是一直在这个行政权方面。我说这个是我们的行政裁量权，只要他将官符合这个资格，5、6个是很相当严谨的，也不是部长说了算，也不是总统说了算，他们有一个人品会10几个军种的，还有人事部的，还有他们的一些资格都要符合。国防部的人审会通过了以后，才送到副部长、部长，那我们再签合总统来做最后的合可。他就是说啊，这个人怎么跟你有什么关系？这个为什么你为什么选他？我说他们资格都符合，但是他们就是在这个行政权的干预、滥权侦办。把那人讲把906位将官，将官大家都气毛足歹，甚至私底下都跟我抱怨，他们怎么怎么以后将来怎么带兵，他们的荣誉感都没有。所以这个是不滥权。第三个，办理不办难，这个司法不中立的事情，那刚刚讲了很多，成了政治斗争的工具。办难不办，办律不办难。我们30几位民进党的政务官都被调去啊，结果90%几乎都是无罪定谳了。啊，他们的心声，他们的荣誉，他们的，我想这个郑文龙大律师最清楚啊。我好叫他们，迄拢心里都足不准的呢。我们被你们叫去问哈，居然是拿着当证人，也当了什么证人会，我都不拿。我讲提这钱哈，足衰啦，好，啊报纸又把你报出来，行政会、特咨会都是办难的，包括李秀莲，包括蔡英文，啊，叫国民党这连检的消防厂一个都没有侦办，那你们在做什么？特侦组在做什么？第4个违法违宪非法监听哈，13次嘛哈，
这个法务部长那个罗部长，他也曾过去有13次的非法监听，干嘛？13次呢？特侦组没有受到的节制，因为自己本身没有节制，也没有监督，甚至违法起诉。我刚刚讲，违法起诉，那这个我就不谈哈。所以我认为特侦组呢，没有达到我们那个时候预期的功能，独立性、公正性、合法性。我们那时候功能，现在特侦组几乎把它们全部打掉。所以这一点呢，我个人建议有几个方法哈，我们可以来做。好，第一个陪审团的哈，老实讲，我对政务能力，因为我是在英美法系训练出来的，所以大概10几年前，我们全国司法改革，我代表立法院参加，我就提出了我们台湾要成立一个司法改革，其中一个很重要的就是陪审团制度的建立。不过那个时候，翁岳生院长他是比较喜欢德国的参审制，所以这个呢，我们可以再推，好，可以再推。因为如果有推这个陪审团的制度的建立呢，就是人民参与的司法的这样一个过程，有罪没有罪，有没有足够的证据，都不错。我想应该还继续推，我愿意来共同来参与。那第二点呢，就是说怎么样监督法官跟检察官。我刚刚说过了，我们那个时候民进党立法的时代，没有把这个特侦组的这个职权呢怎么样治好，没有放在里面。那今天的法官，老实讲，我回来台湾了大概20多年，22年，我在法院当证人、当被告、当原告，态度是我认台湾的检察官跟法官哈，老实讲，我是同意罗部长很多专业也不足，常识也不够。因为我在美国当美国律师到法院去很多次了，人家美国的法院法官、检察官是问案跟我们完全是不同。你看那个问，因为我们都是法律人，所以我认为怎么样来对法官的品质、他们的教育法律教育、在职训练，这个需要加强。那坏的检察官、坏的不够格的那个法官一定要淘汰。我们现在有什么淘汰的机制？几乎很少，有，但是你说要把它弹劾掉，很少，不太可能。所以这一点呢，不好的，我相信像吕姐这样的，大家的肯定。但是检察官跟法官里面良莠不齐了，所以这一点怎么办？好，那这个就是体制内。那我是比较希望是体制内跟体制外一起来做。那体制外呢，我想人民的参与、人民意见的声音的被尊重，所以我们可以办更多的民间的公听会，像我们今天就很好，我特地从台中赶过来，好，公听会、座谈会，让人民表达意见。甚至呢，我想2次大战以后，纽伦堡大审就是用一个国际的舆论、国际的调查团、国际的法庭来审判德国的战犯。我想台湾也可以。今天呢，如果体制内没有办法对马英九的违法滥权，没有对黄世明的违法滥权、监听、违法监听、违宪的这些，如果我们的司法体制内没有，我是建议的永社或是法学会，我们民间的这个，就是成立一个国际的调查团，或是国际的法庭，就在台北。既然这个马英九可以请这个罗部长成立一个什么调查小组是吧？我们也可以是人民让选举，他15个，我们可以请15个。那我们可以更公开的请国外的法律学者专家来。那我们也可以请台湾的这些法曹协会检察官协会还有民间的这个教授专家来成立一个15个人
调查，那跟官方的体制内的调查报告来比较一下。那这个是一个给我们的执政党，给我们现在的体制呢一个很大的这个挑战。我个人是朝向这个方向，我过去也朝向这个方向在做司法改革。不过靠一个人、两个人，靠这个陈耀祥律师、郑文龙大律师2个、3个、5个补稿，怎么样动员人民的力量？这个是我们可以考虑的。今天那个吴委员呢已经不在，我不晓得他的助理还不在，在。我今天看报纸，明天礼拜1或礼拜2的立法院要朝野好像有共识，要成立一个为了这样的一个调阅小组。明天早上会不会通过？国民党好像过去好像反对，那现在好像共识了。实际上，这个调阅小组呢可以成立。那调阅小组呢，依照那个也是立法院的咨询权，依照法律的规定，你可以调阅相关的文件。无讲总统的通联，黄世明的通联不能要，什么都即使我刚刚讲，尼克森他不能用他的总统的特权，宪法给美国总统的行政特权。这个是国家机密，我不交出来，没有那个事情，要交出来，尤其是它是违法监听，要交出来。另外一个这个调阅小组还可以办公听会就像我们今天这样的，给立法院一个 backup， 一个 support， 一个支撑，我想是很重要的。调阅小组，我过去当立法委员的，国防部我们也成立调阅小组。要答证案，我们都给他了。答证案本来都是这个机密的。国防部的国防委员会说成立一个调阅小组，他要什么我们都给他。为什么说黄世明就不交出来？没有这个事情。甚至呢可以开在立法院除了咨询委员会的咨询，可以开一个公听会都可以做，可以做。所以我想体制内跟体制外我们都可以来做。结论呢，我认为说我们要依法行政，但是这个所谓的特权或是法律宪法的规定不是无限上纲。我可能那个吕简呢做这样的一个补充请大家多指教，谢谢。